今年过年就用你的红包钱来支持中文化游戏吧，尤其是用来买这款 Final Fantasy 13-2 最适合不过了，游戏经典而且加上中文化的加持，大家一定要好好支持一下啦。史克威尔艾宁克斯的超大作 RPG Final Fantasy 13-2， 不知道有多少玩家全破了吗？还没全破游戏的玩家也别心急，因为在台湾索尼电脑娱乐以及台湾万代南梦宫伙伴的努力下，Final Fantasy 13-2 的繁体中文版就要在1月31日正式跟玩家见面，让玩家能享受到最完整的中文游戏魅力。本作故事接续在 Final Fantasy 13的结局之后，叙述莎拉等主角一行人在简崩坏后以及下界新天地大脉冲的崭新局势下所展开的冒险故事。而台湾索尼电脑娱乐将代理 PS3 的繁体中文版，台湾万代南梦宫伙伴代理 Xbox 360的繁体中文版，而且除了普通版之外也各自有豪华典藏版推出哦。还在烦恼过年红包要买什么吗？来买诚意满满的 Final Fantasy 13-2 中文版，支持用心经营的中文化游戏就对了。